小伙呢，现在早上起床时呢，就在他们的头顶在一个不远，我想让他们得到名词呢，难度不小。原因呢，就在刀刀上，是不是要他的手脚，让他那不敢做太大动作，幅度一大或者用力过猛，就很容易受伤。只要他们在那上面做小声音，不敢轻举的晃动。你这老师长得好看，他不是哎，看呀，我想吃呀，最贵呀，他转不了了呀，他不能输给这些档次呀。送给你。